说，在那个白话佛法八里面有一片，叫真忏十回消业障嘛啊。师父说，忏悔分有相忏悔和无相忏悔。如果是有相忏悔的话，首先就不是忏悔。这句话是不是可以理解为，在我们忏悔的初级阶段，忏悔的每一件事情都是有相忏悔的，也就是事迁随缘迁，对吗？对，对，就是事忏，比如说事忏随缘忏，对，事忏事忏随缘忏，对对对，我错读错别字了，不好意思，师傅。嗯，比如说忏悔说谎了，骂人发脾气嫉妒等等，这些都是有相的忏悔，事忏随缘忏。等到我们全部改正了纠正了，然后碰到事情呢，就自然的不去说谎了，自然的不去骂人了，然后以佛心应我心，那么这个时候自然流露出来的这种心态就是无相忏悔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实际上你讲的呢基本上是对的，实际上就是无相忏悔了，就是说内心啊觉得很对不起人家，嘴巴里没讲，没有这种表象的，但是心里一直觉得对不起自己的孩子，对不起自己的老公，就是这样，或者对不起自己老婆，就是这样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就是后来我们全部在菩萨面前忏悔过以后，以后碰到这个事情，同样的事情，我们心里也不会纠结了，也就不会出现这种错误了，那么这种心态就是已经境界已经提升了，对吧？对对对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谢谢师父。